在我们纳智捷很不一样，就是我们的一个体验式的行销，我们的一个无感行销。等一下你们在每一站，因为这是第一站，我们接下来这边都会体验到。那所谓无感行销，就是我们的一个视觉、听觉、嗅觉、味觉，还有触觉。你们就觉得，怎么可能看一台车，你去赏个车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流程？那像视觉跟听觉呢，就会借由我们的一个体验剧场。8分钟影片来介绍我们 Luxury 的前瞻科技配备跟其他车厂不一样的地方。触觉呢，我们有 Simpla Touch， 我们现在最新的我们 Sedan 的智慧核心，跟宏达电 HTC 合作开发的一个车机键盘，让我们宏达电手机跟我们的车机连接所带来的一个便利性。当然，味觉跟嗅觉这也要帮我们 Luxury 打一个广告。只有在我们生活馆还有我们的一个服务场可以喝到我们 Luxury 特调的咖啡。那等一下媒体朋友们可以品尝一下。那其实我们迎宾区来讲的话，我们有3个重点。第一个就是让我们的一个顾客轻松自在、没有压力的情况下，就像刚才我们那位小姐帮我们介绍，没有压力的情况下去做一个赏车。第二点，借由5分钟的影片来这个简单影片来介绍我们等一下 Luxury 一个完整的一个赏车流程。那最后一点最重要的是，就是说可以让我们最后一点最重要的让我们了解顾客的需求。可能他来啊，用车用途啊，看什么车啊？要看1.8还是2.0的车子？对，那我现在的话就先为各位介绍一下我们的一个整个流程这样子。好，那我们一开始我们就会请客人看我们生活馆导览。好，那这就是我们汽车生活馆的标准外观，银蓝白的设计，代表着我们 Luxury 智慧科技共享型的我们台湾第一个汽车的自主跑。好，首先一进大门可以让很显眼的我们的迎宾门，2片蓝色的大门，一眼望去，我从外面看，这就是我们 Luxury 的一个汽车正面。好，那现在各位记者朋友们坐的位置就是我们的迎宾接待区的部分。在这边呢，我们的销售顾问会用3到5分钟的时间，为等下的流程做一个简单的介绍。这是我们一个很特别的地方，科博馆级的体验剧场。等一下会请各位记者朋友坐在我们的车子上面，降下个100寸的屏幕，播放一个8分钟的影片，就这影片来介绍我们 Luxury 前瞻科技配备跟其他车厂不一样的地方。那这个影片现在很特别，我们是一个3D 的影片，会请各位呢戴上我们的3D 眼镜，一起来做欣赏。我刚刚帮各位有简单介绍到我们 Simpla Touch 的一个体验平台，上面摆放我们 HTC 的一个手机，那你可以实际的体验看看，到底我们的连接是在连接什么，跟我们的 HTC 到底是在做怎么样的一个连接。好，这是我们的一个数位互动体验区，我相信各位知道我们是一个新的自主品牌，那这边可以了解到我们的车型、车色，还有我们的碰撞测试。这是一个我们很特别的一个 AR 车赏车。因为我们在做赏车的时候，有些地方是我们看不到，比如说我们的车体结构、气囊爆破位置，借由这个我们的平板电脑编辑过来做的。当然，最后会请客人，如果时间许可的话，我们会帮他安排一个试驾的部分。好，那在这边结束之后呢，因为我们会帮我们的顾客去准备一个饮料，Luxury 很特别的一个叫做电子菜单，各位可以拍摄一下。那我现在请各位那个记者、媒体朋友可以帮我点个饮料，这样，不然就帮你们点可乐好了，好吧？因为今天天气比较热。直接要什么？直接然后什么？可乐。好杯啊！可乐一个，好，可乐。高山乌龙茶。不是啊，这样高山乌龙茶。对。薰衣草。好，乖。还有吗？要刚刚点吗？不要。好，不要。那我们那边点完呢，我们的销售官员点完之后，我们就会秀出来哦。今天顾客点的是可口可乐1杯，洋甘菊乌龙茶1杯，还有薰衣草乌龙茶1杯。那这时候我们后面的销售同仁就马上帮我们做一个准备。那在这边呢，我们就先了解说顾客的需求，所以我们会先做一个简单的车款展示。车款展示就是让我们的顾客可以先说，先看一下车子到底长什么样子，还有我们的颜色。在之后的流程会有一些期待这样子。
好，那我们会带这一组去 A 号。好，谢谢。请问你说什么？的荧幕是我们的预约看板，那我们的服务专员可以透过这预约看板，清楚了解到进场车的车主名字、节间的服务内容。对，那这上面的荧幕是我们的动态管制中心，那可以让我们在场内休息的车主清楚了解到他的车主保养进度及实际交车的时间。那上面都有是我们的车牌号码以及它的完工状态。线上收看的电影以及听音乐，那我们有提供消毒过耳机让我们使用在。车主在等候的过程当中，可以把手机充饱电。那以上是我们的客户休息区的环境介绍，谢谢。那我们进来到这边哦，包括说就针对车辆一些外观，甚至说质感、内装，它会做了一个更详细的介绍。那为什么我刚刚提到呢？它可能可以超越一般的行路上面的一个说明哈。简单来讲，我们可以从这边里面的一些细项来看得到哈。我相信我们这个360度的一个实车和一个悬台哈，这可能是在一般以往的行路上面是看不到的。那除了车体哈，我们可以让消费者更详细的看到他喜欢的一个车子的一个部分之外呢，另外像是说颜色，对消费者喜欢哪一种颜色的话，我们可以直接做一个变换，让我们的消费者知道。那除此之外呢，包括说我们这个它的这个系统里面呢，它会定期不定期的一个做更新哈，包括说我们之前可能在这个车辆的一个品质介绍里面呢，我们有7天24小时环岛研测的一个活动，那我们也会随时的提供上来，让我们消费者可以获取最新的一个讯息这样子。对，那我们是用影片的一个方式呈现哦，我相信这可能是在一般的展示间，他们可能纸本啊一些行路上面介绍是做不到的一个效果。除此之外呢，包括说像我们的除了车种的一个详细介绍之外另外像是有这个销售的一个部分。对，我们可能在静态的一个展示间看完车子之后我们可能会到体验一下动态的一个试驾。那这个动态试驾里面呢，我们可以让消费者很清楚的知道说，他可能在试驾的过程中，先要有哪些的一个心理准备，或者说要准备可能在哪一个路段的时候，他要操作哪一项的科技配备内容，甚至我们可以让我们的消费者直接知道，他可能等一下走的一个路段的话，大概是在哪里。对，例如像我们可能新店生活馆的话，它可能路段的准备是在哪里这样子。那其实我们纳智捷呢，也为我们的每一位消费者都贴心的设想到可能有些消费者他刚好可能是经过到新店这边来看车，那他可能本身是住新庄的话，他想要试试看新庄那边的一个路程，我们也可以从这边直接就看得到我们新庄生活馆它提供的一个试乘的一个路线图这样子。所以说我们每一位消费者都可以很清楚知道说他可能住家附近的一个生活馆所提供的一个试乘路线大概是什么样的一个路段。那除此之外呢，我们在交车的一个部分以往可能展示间的交车内容，它可能一样是透过口说的一个方式，或者说纸本的一个书写。那常常因为可能我们销售顾问的一个疏忽的话，他可能就会遗留到一些可能重要的一个讯息，忘记提供给消费者。那我们公司就制作了这样一套 SOP 的流程让我们的逐项去核对。那再加上我们销售顾问的一个说明，让我们的消费者可以很清楚，而且很轻松就可以了解说他可能需要拿到哪些重要的一个资料，或者说他可能在后续的一个部分提供的一个讯息的话，他可以很清楚的知道这样子。那另外再来跟您介绍，这个就是我们应该是说我们纳智捷最特别的一个地方就是说我们在优惠方案的一个部分，我
我们会透过这样的一个很透明化的一个方式，我相信这是在其他的展示间看不到的一个地方。我们全国都是统一的一个优惠方案哦，那我们直接透过这样的一个消费系统展现出来。所以说，我们每一位顾客到我们的全国的一个展示间来讲的话，他可以得到的一个优惠方案全部都是统一的，那我们消费者可以买车买得很安心，不用怕去说像以往一样的都是透过销售顾问口头的一个方式这样子。对，那再来的话是我们商谈辅助哦，在我们这个商谈辅助里面呢，它包含有一些保险的一些试算内容，甚至说贷款的一个计算方式，那可以让我们的消费者知道说，他如果用贷款的方式购车的话，他可能需要再多准备哪些的一个款项的部分这样子。那因为我们这些的话，比较可能是属于说个人消费者一些私密的一个隐私，所以说我们会另外做一个加密的一个系统来保护我们每一位消费者的一个隐私权。对，那除此之外呢，其实在我们的这个服务方面啊，我们也有让消费者可以提早知道，就是说例如像我们每一位后续的一个保养服务内容的话，它可能大概的价位大概是在哪边，让我们消费者心里面先可以有个底，甚至说在我们的服务场这边可以先大概的跟我们的消费者做个介绍，包括说我们的服务场营业时间，我们的厂长他的一个照片，让我们消费者可以知道说，他之后如果回到服务场的话，可以直接找谁就可以了。那另外像是说我们的服务场它其实有额外提供非常贴心的一个服务像是我们有一个外带咖啡的一个服务，有时候可能我们消费者来到服务场这边做一个保养的话，他可能不想在这边待那么久，那可以带着外带的咖啡，那可能到隔壁的家乐福去稍微逛一下，回来再来取车这样子。那另外像是说，如果消费者可能想要在这边等车子的话，我们也有提供这个 iPad 2，可以给我们的消费者在这边做一个操作使用这样子，那打发一些可能等车的一个时间。这是一个9寸触控萤幕，以往我们可能在车子上，我们大家全家人一起坐在车子，后座可能没办法实际做一个操控。现在我们将我们车子上面的 SIM Card Touch 9寸触控萤幕，我们直接跳动出来到一个 SIM Card Touch。直接独立设一个机台在这边，让全家人可以直接做操作。这边小吴就大概帮你们介绍一下我们 SIM Touch 一个强大的功能。就像我们那这节跳脱以往的传统，像我们上面一个时钟一样是，我们可以自行个人化做一个选择。像我们现在是 HTC 的模式，像我们车子我们是跟 HTC 共同开发一个车机。在这边的话，我们可以透过我们时间设定里面时间样式。我们可以自行选择我们时钟的一个 demo 一个样式。像小文现在是选了一个3问表模式，我们会透过一段影片，像我们3问表是透过我们时间，我们一个敲钟的一个声音。像我们最强大的功能就是我们里面一个 HTC 手机的连接。像我们这边已经摆了一只 HTC 手机，我们透过我们 USB 线直接连接上我们车机，我们可以将我们的手机影像直接到我们9寸触控萤幕上做个操作。就像小鱼刚按了一个 HTC 模式之后，里面有6大功能，里面有3个像 Nexo Plus、Daily Plus、Aqua Plus 这3个功能是我们纳智捷自行开发的。那小鱼就在这边操作一下我们 Life Plus 里面一些强大的功能。就像刚刚各位媒体朋友，我们可能来到新店，我们刚刚找停车位，甚至等下中午要用餐，我们可能需要一段时间来查一下我们上网查，或者是看一下我们旅游书来查询一下。现在透过我们 SIM Plus Touch， 透过手机的连接，我们可以直接上面查询到每个吃喝玩乐的讯息。像我目前人在新店生活馆，一些周边的设施都可以查得到。就像离我们最近的用餐地点，一样中午就可以全部用餐了。像我们一个美食地方。最近的是我们考鼎饭店后面。像我们现在按下确认键之后，里面有个详细资讯。像进去之后，我们里面甚至有地址、还有电话号码，可以直接设定我们导航动作。按下地址键之后，我们导航会自动开启。它可以直接带我们到我们要用餐的地点，增加我们一个行车的一个就是方便性。就像刚刚各位媒体朋友们来到我们新店生活馆，有没有就是走高速公路？
像我们现在目前来讲，甚至我们还可以查到一些高速公路一些即时路况的摄影机，我们可以提前去避开一些拥塞的道路。像小吴这边就以国道3号来讲好了，我们可能从台北，从新店这边要开往桃园的路上，我们可以提前看一下我们新店交流道有没有拥塞。这是我们新店交流道一个摄影机的路况。这就是我们在新店隧道口，我们可以提前知道我们新店隧道口有没有拥塞，我们可以提前去避开。甚至我们还可以加入收藏。加入收藏之后，像我们平常比较常开的道路，我们可以直接在出发前就直接按那个摄影机，我们可以直接提前知道它的路况。像现在，甚至我们上车以前可能要透过我们 CD 6合1的 CD 组来收听我们音乐，现在只要透过我们HE手机，直接在里面内建一些音乐，我们就可以在上面听音乐，甚至看影片都可以。甚至我们上网要看 YouTube， 全家人一些娱乐性，在我们Legend Fest内都会比较好。所以我们其实跟其他展间比较不一样，是像一般我们可能要看引擎室的话，可能一定要开引擎盖。那我们现在只要透过我们拍照的方式，它就有一个透视的效果，就像这样子。对，我们可能本来看到的是就是一个一般的一个外形的部分，但是我们只要透过拍照的方式，像这样子，可以让我们的消费者可以直接很清楚的看到我们引擎本体基建的部分，就像这样子，包含你的侧面。放大一点，完全都可以看得一清二楚。所以它是一个360度的一个旋转的方式。那再来就是我们下面很多细项的部分，就是针对我们引擎的一个特色。对。那因为我们这个引擎它的性能是相当棒的，对，那也同时打破那个龙潭热活赛车场的单圈的记录。那我们在前一阵子又打破自己的记录，所以我们跑到1分整，跑完1圈，也就是因为这一颗引擎，对，它采用的是一个 WST 的一个赛车级的一个引擎技术，这样子。所以包含像马力啊跟扭力的呈现，我们都可以让客人直接在这边做一个了解。所以我们2.0的话，可以达到170匹的一个马力。那最大扭力是到26.1公斤米这样。好，那再来就是我们变速箱的部分，我们一样在透过这边的话，一样可以透过我们拍照的方式去了解到我们变速箱，我们是用哪一个厂牌的变速箱。可以麻烦大哥帮我按一下。哦，按哪里？试看看，对，我们都会请客人试一下这边。啊，对，拍照键这样子。用这样子，我们的一个前悬，有时候我们会跟客人做这样的互动啊，就是让他们去实际去触摸看看这样子，我们这样子，直接可以做一个比较，那完全就是一个透视的一个效果。对，这也是非常炫的，这完全你就可以看到我们车子里面的那个所有的刚性结构。包含传导区，然后能量分散的区域，然后包含侧面的结构，这个是完全是其他品牌没办法看得到的。然后包含底盘的部分，底盘的一个结构都可以看得一清二楚。现在要体验 Luxury Pipes 练前瞻科技的各项特点喽！好啊，我们出发吧！好，那驾车体验剧场的话，最主要是让我们消费者的话比较快可以了解到我们纳智捷一些前瞻科技配备的使用哦。那再来的话，也可以凸显出我们跟其他厂牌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欢迎您进入智慧科技之旅。本节目邀请您一同体验虚拟路况试乘，熟悉行车辅助系统的操作。体验过程中有任何问题，在节目结束后将由销售顾问统一为您解答。祝您旅途愉快。OK， 只用在股上 Future X 的数据资料与模型，一切就搞定了。下个月董事会提案，对我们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今天对我来说也是很重要的一天。
不然那这些钥匙的话会结合手表哦，那直接用手表来代替这个钥匙的使用。它应该会直接付。来，那再来的话，让你帮你介绍的是我们目前全球首创一个战斗机培养室的一个抬头显示器。它上面可以除了显示这个时速之外，它可以显示这个油耗的一个资料。下面这个位置，这个不是这边。那在我们的车款的话，它可以连接着 HTC 手机哦。如果您的手机里面有一些功能的话，可以直接显示在我们的9寸萤幕里面。那我们也有这个开发这个专属的 APP 程式，也可以做使用。手机我们也会直接送给你们看。对。是张秘书。下周1上午向董事会的提案已经提前到今天晚上7点，提示令的部分已经更新给您喽。对啊。时间好，我立刻接收。别忘了经常服务的日子哦。看到你，这是交给你了。昨晚先去实验室拿体验资料吗？它现在是就是3个月这样，那有情况就小姐可以帮我踩一下刹车，打一下阿档，谢谢。对，我们倒车的话，它会直接显示一个后方的影像。像有时候现在倒车的话，最怕小朋友那个行李箱会挡住。透过我们这个萤幕车的显示的话，你可以倒车的话，也更加安全。以前的话 ，SUV 的话是环境影像跟后方影像只是可以切换一种。那现在目前的话，打档的话，它2种影像同时切换。哦，对。后照镜的话会看不到小孩子比较低的地方，提升您在这个倒车的一个影像的安全性。好，这样可以了。我再打到，谢谢。亲爱的，sorry，董事会提案提前到晚上7点，晚上我们改在皇家饭店庆祝吧。Mooney， 画好没？我只说你刚刚那句是吧？才2点50分，挺顺利的，还来得及去拿纪念礼物。4点半了，得赶快回家接老婆大人还有宝贝喽。堵车了吗？好吧，换走平面道路，应该赶得上时间。
哦，转右边。这的话是我们一个车侧影像安全系统哦。看右边后照镜，那个车门要关起来，看不到旁边有机车立牌。当我们打方向灯的那个车侧荧幕显示的话，可以显示你后照镜看不到的一些死角，增加你在变换车道跟转弯的安全性。荧幕侧显示呢，可以显示你后照镜看不到的一些这个角度，可以增加你在变换车道或转弯的一个安全性。天气 OK， 不用带伞。还有刚才那个倒车的一个。首先，这台车子的话，虽然是一般中型房车的设计哦，但是后座来说的话，它已经有一般大型房车的一个使用空间。先来看看David发来的贺电。USB 的话，除了可以播放音乐之外，照片呢跟影片的话，我们都可以同时做播放。超耍宝的。我先去会议提案，马上回来。拜拜。亲爱的老婆，还有小宝贝，有你们在我生命中真好。也谢谢 Luxgen 5 Sedan 带给我们完美的生活。